可怜的孩子，你在娑婆世界受苦了，五浊恶世的痛，生老病死之苦，岂是你脆弱的身心所能承担？快回来吧，你可知道，极乐世界才是你永恒的家。旷劫奔波，你久已忘记家乡的模样了吧？国土无比壮丽庄严，七重栏笋，七重罗网，七重行树，皆是四宝周匝围绕，有七宝池，八功德水充满其中，池底纯以金沙布地，四边街道金银琉璃玻璃合成，上有楼阁，亦以金银琉璃玻璃砗磲赤珠玛瑙而掩饰之。池中莲花大如车轮，青色青光，黄色黄光，赤色赤光，白色白光，微妙相间，常作天月，黄金为地，昼夜六时，雨天曼陀罗华。回来吧，回到家乡，你的形象也将恢复无比庄严，具足三十二相，智慧成满，深入诸法，九常要妙，神通无碍，诸根明利，乃至成佛，不受恶趣，神通自在，常识宿命，常以清淡，各以衣格承重妙华，供养他方十万亿佛，即以时时还到本国，饭食精行。回家吧，回到家乡，你将智慧如大海，三昧如山王，慧光明镜超于日月，清白之法具足圆满，身色相好，功德辩才具足庄严，无与等者，恭敬供养无量诸佛，常为诸佛所共称叹。回家吧，孩子，不要再漂泊了，你背负着沉重的包袱，道路越来越泥泞，脚步越来越沉重，看着你满身的伤痕，满眼的泪水，我多么想接过你的包袱，扶你走过艰险。回家吧，我时时牵挂的孩子，家乡这样美好，你为什么宁愿背井离乡，拖着沉重的业障游荡三界？回家吧，若有人已发愿，今发愿，当发愿，欲生阿弥陀佛国者，是诸人等皆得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于彼国土若已生，若今生，若当生。记住，只要你深信切愿，爸爸随时都准备接引你回家。你遭罪过，我不嫌弃你，因为我就是要救你。你遭恶业，我不舍离你，因为我就是要救你。你有烦恼，
我才更牵挂你，担心你堕落三途。你有业障，我才更想救度你，怕你轮回六道。无始劫来，微想救你，想得我肝肠寸断。千年万载，为要救你，我历尽千辛万苦。四十八愿，愿愿为你。十方的儿女呀，你们可知道，成佛名号功德给你，六道的孩子啊，你们可愿意？时节以来，我日复一日的期盼，为什么盼不到你？垂手以待，我年复一年的等待，为什么拉不到你？四十八愿成就的净土，就是要等你回来呀，我的孩子。三界的苦命儿，你为什么还不回来？六道的流浪儿，你为什么还不念我？回来吧，我的儿女，回到家乡。回来吧，我的儿女，只有阿弥陀佛才是你真正的父母，西方极乐才是你永恒的家。六字洪名是我送给你的至宝，为什么你总要怀疑？无上功德是我为了你修成的，为什么你还不相信？难道我立下誓愿会是假的吗？难道如来的说法会是欺骗吗？难道十方诸佛的证明会是虚妄吗？是不是为你流的血还不够？是不是为你洒的泪还不多？是不是为你吃的苦还不足？是不是为你受的罪还不满？只要能使你回来，流再多的血泪我都愿意；只要能让你回头，受再大的罪苦我都甘心。一句弥陀一生心，声声叫着儿女回来吧，阿弥陀佛。归来吧，归来哟，浪迹天涯的游子。归来吧，归来哟，我一眼卷漂泊。我已是满怀疲惫，眼里是酸楚的泪，那故乡的